欢迎收看大时代，我是阿恒。今天是9月9号礼拜一、哦、今天台股是跌了哈，跌了290点、哦、那跌的也不多、哦、不要太过于担心了哈。上个礼拜美股也才跌400多点而已、哦、那什么美超微啊、特斯拉、辉达通通中错了哈。老师，那、啊、这个9月份你怎么看、哦、其实我怎么看也不重要哦、你像我礼拜五也没录影了、啊、我就公开讲嘛，我的看法不变。我说、啊、你这边、哦、有机会的话你要调整一些股票、啊哦、当然你会说、嗯、我为什么要调整股票，我罗森今天大涨啊，华星光还涨停板，对不对？我股票超强耶、欸、强就强嘛，一定还是有股票涨的嘛，对不对？大盘2000多只股票一定还是有股票涨的嘛，但是那个比例多少你自己要去看、哦、不是怕你赚钱的，是怕你说压错股票你不知道怎么办、哦、所以我给你今天大盘的走势的看法就是又狼来了，又有人在喊说狼来了、哦、当然你会觉得说、嗯、那老师你觉得这边怎么样啊，哈，你是不是就是、哦、那个小牧童啊，就是我在说谎嘛，因为你都觉得说我好像在喊那个狼来了狼来了嘛，齁，骗你们这些村民啊，齁，村你个头，现在都秋天了啦，村骗你干嘛？为什么联准会降息要慢半拍？为什么一份就业报告出来引动八月初全球股市暴跌，哪跌完之后现在又反弹上来，反弹上来你跟我说什么，嗯啊，这边、哦、可能打第二只脚，你个憨极了脚、啊、老师、啊、这个八月初、哦啊、莫名其妙大跌啊，反弹2000多点啊！我就跟你讲，我在卖股票，我叫你把台积电卖掉，联发科卖掉，把鸿海卖掉，把那个联电卖掉，结果你都在骂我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现在在这边嘛，啊，今天也很好玩，今天的低点就是20922嘛，对不对？这跟上礼拜三的低点20922一样嘛，一点到它就弹上来了嘛，所以。一开盘是跌500点，收盘剩下290点，你觉得说，哎呀，哎，老师，我觉得你又在那边喊狼来了，狼到底什么时候来？狼一直都在你身边，是死人还是活人呢？你知道意思不？狼啊，狼很多啊，狼啊，狼来了，狼是公的还是母的？死的啊，活的？我跟你讲都不重要，重点是你策略上面的调整。我讲得很清楚哦，你叫策略性的调整，你有没有策略嘛？如果他打的是第二只脚，你有没有策略？如果他下去之后打第二只脚失败了呢？196624是守不住的，直接下去了呢？那你的策略是什么？所以你要技术性要调整你的策略、哦、你要阶段性的调整、哦、不知道你听得懂听不懂啦，也许你认为说哼哼哈哼哈随便你啦，你高兴就好了，你不要说什么啊，老师啊，你又对了，我对刚刚好而已啊，我做老师我做19年了，我用猜的也猜赢你，我告诉你、哦，麦克我差不啦哈，指数今天守住20922啦哈，那刻意开低走高，我讲刻意哦，就是说哦，这盘开低下去，刚好20922跌一点到就往上开始拉，哦，而且还是拉那个台塑四宝破底，把它硬撑住，哦，啊，这不是什么好事，我跟你讲，这不是好事。你到最后这个盘哦，等它强势股的全部转弱之后，开始变轮跌，轮跌到最后什么时候见底？全面暴跌的时候，
啊，全面暴跌啊！我说老师，什么时候全面暴跌啊？就这一天嘛，跌1800点那一天嘛，收盘800档的股票跌停板，盘中1200多只股票跌打到跌停嘛，就台积电也打到跌停啊！就那一天，那一天跌1800点，台子期、电子期收盘跌停板，锁了好几千口，那一天跌停板。一隔天就是反转点，因为所有人都绝望了嘛，砍股票啊，砍不掉，就是很多人砍不到股票，才会800多只股票，800档股票收盘跌停哦。什么叫收盘跌停？那盘中点到不算嘛，点到有1200多家嘛，收盘锁跌停800档。老师啊。苹果、华为都要发表新机，3折、4折、2折、3折、5折，好，你小心哦，你不要到时候股价打个3折、5折哦。哦，我是不了解的，什么折叠机有什么对我们什么吸引力，我是不知道，我是劝你不要太乐观了。哦，话我是先给你踩在前面，你不要到时候说，到时候说什么啊，人家那个是 AI 手机。我跟你讲，今年到现在为止，我都看到的都不是 AI， 都是 BI 啦。我不知道你听得懂听不懂，等着看了，这刚开始而已，9月份才刚开始，今天才9号而已、啊。我看到的都不是 AI， 都是 BI， 都是 BI 啊！哈，外资今天没表态啦，哈，期货的部分没表态啊。不过是刚刚现货我看到砍500多亿，啊，砍500多亿而已，没有什么、啊。你看那天。砍1000亿，对不对？上礼拜三砍1000亿，还不是有弹上来，对不对？怕什么啊？怕啥？怕人来了啦，怕啥？听不懂我的意思？不怕，我当然不怕啊。那你怕不怕？8月5号。史上最大跌点1000，盘中跌了1854点，收盘跌1807点，上市跌停板429家，上柜跌停板371家，问你加起来是不是刚好800档？收盘印的图卡是不是800档的股票收盘跌停？全面恐慌嘛，全面恐慌之后才有反弹，惨案啊！老师，老师，你一直在吓我，你是不是要逼我怎么样？我没有，大家都是成年人了，成年人的世界，我再讲一遍，没有什么什么我教育你，你听我的话什么的，没有，没那回事。成年人的世界就只有筛选。你喜欢我，你就跟着我来，因为你选择我。你选择别人 ，OK， 赶快去。今天很多股票涨停板，真的大赚。哦，我也都相信他们真的大赚。哦，你没有顾虑比巴菲特较好呀啦，赶快啊，赶快去参加。哦，当你的。理智全部丧失之后，你怎么会相信我呢？我讲什么重要吗？不重要，我讲的东西不重要嘛，对不对？这三年来，这两年多来，所有人都在看利率市场。你看美国公债哦，我讲的是2年期跟10年期，一直都是倒挂嘛。10年期的公债殖利率居然低于2年期的公债殖利率，哎。从上个礼拜五开始翻正了呢，10年期的公债殖利率已经正式超越2年期的公债殖利率，这是什么效应？你知不知道？要念书，赶快去查投资学的书，赶快去查，这是什么效应？什么效应？你知道吗？会发生什么事？你知道吗？不知道。你知道为什么？上个礼拜五美股为什么大跌吗？你知不知道？哦、你不知道。哦，老师，我们今天开盘跌500点，收盘才跌200多点啊，不用怕嘛。
我当然知道你不会怕，你干嘛怕？你不用怕啊，我也跟你讲不用怕啊，狼来了嘛，对不对？阿言老师都是狼来了，阿言老师哈，八月十九号跟你讲台积电，跟你讲联电，跟你讲联发科，你还跟我说哈，联发科 fuck 哈 fuck 嘞啊，今天剩下多少？1090，千里你不爱走了哈，敢没讲哦？我讲完够1270啊哈，我叫你1240走，结果跟我讲说隔天还有1270，说我没有卖在最高点，王八蛋呢、欸？现在在哪边啊？现在在1090了啦，啊，鸿海也是，啊，老师你叫我187，叫我把握逃命的机会，我没逃命，我才不要听你的嘞，我听你在放屁，对不对？很多投资朋友在我们的 LINE 上面都讲说，哎，我听你在放屁。有啊，隔天191嘛，那隔天191啊，比187还高嘛。好，那我问你啊，今天剩下多少？啊，今天剩下多少啊？嘿，唱秋170，你在秋嘛？哦，啊，唱秋嘛，哦嘞，哈。你有没有觉得这个线型很奇怪？哎，你有没有看到是破线啊？你们都不会怕呢、欸、你们都觉得说老师看不懂技术面，是你自己看不懂，还是你假装看不懂，还是 K 线本来是参考的，是吗？叫你来找我啊，卖股票啊、哦、我才不要咧，啊，卖股票我才不要咧，老师你的富强心呢，你的小强呢，啊，老师啊，你哪一只股票咧？关键是什么？关键是你相不相信我？讲什么不重要，关键是你选择我的，我都没有辜负你的期望，我都没有辜负你的期望。好，有需要的观众朋友，你真的有需要的，前面有服务电话，把服务电话拨通。没有钱参加会员的，我再讲一遍，手机拿起来，自己刷 QR code。我们上面有帮助你的管道，可以我就帮你，不行就是不行、哦、跟你讲该换就是换、哦、不会给你模棱两可答案、哦、你自己好好把握机会，我们明天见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